进入鸡肉模式，跟着我爸一起走。让你们看看我爸的手机包，给他来个特写。就差头发丝一点点，哦，就错过了，差小点点。小狗多，小狗多。哇，大黑黑呀鸡了，黑黑的出来了。金平湖啊，第二道。哎呦，喂，哎呀，金平湖，金平湖。来了，别吹了，都标准的，惊喜不断。喂呀，它长了不得哦。喂。你们别看着它小，它的腿肯定是粗的。看一下，粗不粗？粗不粗啊？一2几米的就给它吃了哦。哦吼，听到没有？咔嚓，清脆的声音，清脆的声音最好听。喂，刚好合适。哎呀，一来有几岁了？我爸的暗号又来了。开盲盒，开盲盒！啊不，还进了一小坨子地方去。呀，可以跑了吗？跑了，老。好歪歪呀！嘿，棒了，爆米花爆太大了吧，爆大的了。哎呀，哎，东躲西躲，又高了几多了。我这积水越来越好了，看看这种我都能看到了。不愧是我爸打出来的，啊！哎呦，蚊子脚，什么蚊子脚、蚂蚁脚，用什么药草啊？药拿不住了。看看，多标准的。喂。喂，听声音。来了喂！来了！来，看那么长。哎呦，这几天集中越来越少了，得想办法去打金石坑里找那些来玩一下了。